都是蓝的，所以基本上就是会偏蓝色。我妈就跟我说，国民党他们就是也是一样很理智，然后他们做事情也很风度，而且他们是比较有那个有国际思想，不像民进党。因为我爸他是民进党的，然后我外公是超级民进党，因为我每次回到我外公家，他就说，哦，那个马先生那只就是那只动物啊。然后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一直骂那个马先生，所以我当然是就耳濡目染，就开始哦，好像真的是这样。这一题是大家会有兴趣。要乘着那个总统大选的那时候推出，你可以找什么？你可以找两个，放那个候选人来看，这样。哦。哎，哎，这个有画面呢。为什么王老吉啊？怎么样，王老吉好喝啊？受不了你，台独喝台啤，统派喝王老吉。好。统一是一个国家的一个认同的一个问题。不太，他为什么不承认中华民国？啊，中华民国不就台湾？但重点是在强调说，可是你说他们，你还是觉得他们不够诚意？我没有说他们不够诚意。好，那是你曲解。对啊，那是你曲解吧。